钱对我来讲是一个很大的压力，对于当时我们这一群年轻人来讲，就有任何方法我们就要去试嘛。我们看到的可能就是我们表演者在镜头前面光鲜呈现出来的，可是背后其实有太多太多的手。我没有钱，没有人，没有地址，什么都没有。林怀民老师就说，你去做就自然有人会帮你了。看耶稣基督只能从圣经上看，或者听牧师讲，可上人我是这样亲眼看到的。